支原体感染今年真的很多，而且肺炎的很多，大家一定要警惕。问的最多的几个问题啊，第一个就是支原体感染后能自愈吗？除了一些轻症的感染，其他都是很难自愈的啊。到底是不是三阳来了？来医院的孩子全是咳嗽。近日，澎湃新闻报道，9月中小学开学以来，上海儿童专科医院迎来就诊小高峰，该院急诊总量逐日增长，近日较月初增加约30%，单日门诊最高峰近9000人次。它就是个支原体肺炎，现在支原体肺炎比较多啊，比较多，然后就是你有可能现在耐药率也高。我2个儿子已经住院1个月了，第一个儿子住院10天，刚住院2天，这个儿子又住院了，一直反复起烧，而且这高烧40度，不能走，大概走一点他就开始说我这里闷。黑色呢就是正常的肺组织，然后这边的话就是大面积的这种实变，就是我们老百姓所说的那种白肺，就相当于这个肺其实就没有它的功能了，就不进气儿了。现在我们开测80个病人，大概有80%都是支原体感染引起的，都是支原体肺炎。最近，中国再度爆发中共病毒疫情，除了三阳患者增多外，8、9月份多地爆发支原体肺炎，很多孩子中招。北京、天津、上海各地儿童医院人满为患。该病与中共病毒相似，主要通过飞沫传播，症状也是发热、高烧不退，出现白肺、呼吸困难、没有食欲等。但医院改称是支原体肺炎，民众质疑当局换个名称掩盖疫情。听说最近三阳的特别多，我好像中招了。这2天呢发烧，然后今天已经是第3天了，就是头特别的重，特别疼，或者是乏力、嗓子疼，发烧。发烧的话就是37度多、38度多。我老公说我这是三阳了，然后我一看网上呢，确实好像北京最近三阳的特别多，而且新冠的占比率比较高啊，大家出门的时候还是要注意一下。新冠病毒的第3轮变异病毒 EG.5.1 已经来一阵子了，我以为呢我可能还会像前2轮一样安然度过啊，不会中招。但是昨天开始，我发现肌肉酸痛、嗓子疼、发低烧，所有症状一起都来了。今天回到家里面一检测核酸试剂，发现确定阳了，所以我的首阳和第3波的阳完美的契合在了一起。还要提醒大家，因为好多人可能到这个时候了就没有像我一样，就是其实已经挺大意的了，去人多的场合呀什么的也不太注意。但现在看的话，这个第3波的阳还在啊，大家还是要注意一下，勤洗手，到人特别多的公共场合适度戴一下口罩。因为我很怕是支原体感染，然后我们就要求说做一个这个支原体的筛查，结果医生说没必要啊，就是一个支气管炎，然后又开了点药，我们又回来吃了2天，还是不行。然后等到第5天的时候，不行，坐不住了，他那个发烧一天比一天高，最高烧到39度2，也就是说在这5天的时间里面，我们吃着消炎药，这个体温不降反升，就是会越走越高。之前症状就是除了发烧还有咳嗽，再没有别的症状。医生说这个最近这个大叶性肺炎特别多，就是支原体感染。来关注一组比较重要的数据啊！前几天，北京疾控中心发布了近1周的呼吸道传染病的总报告数量，一共是6200多例。这里面大部分的都是新冠病例，比上周猛增了71.6%。这说明第3波新冠疫情已经开始了。从今年30周到32周，北京呼吸道传染病分别增长了5.3%、20.6%、71.6%。按照这个速度，估计下周的病例就会翻倍了。那么就目前来看呢，三阳已经提前开始了。大纪元时报遍布全球，不受财团、政党影响，真实感言。不管是想了解国际局势、两岸议题，或者想要寓教于乐、丰富人生，您需要的都在大纪元时报。订报专线0800566688。